大家好，我是大轩，我又出来赶海了。这几天被关了好久了，都出不来。今天准备去挑战环岛，走了，我们出发。下次有机会带你们一起出来赶海。好了，再看。现在已经到了这个岛上，我刚刚已经转了一圈了，感觉辣螺挺多的。我这边再找一下。哇，这个辣螺。哦，这个是小的海蛎螺，那就不要它了，给它换这个。哦，这个辣螺大，哎，收了它。这种小的就不要，今天去上面捡辣螺。哇，这边的辣螺，这个是起来转了。海水现在还没退下去，不好找。看看这个大石头能不能盘得动。看我看一下，我搞不住。哇，就辣螺有。这边连个大吧。啊，这个杜鹃螺，哇，这个好吃啊，这么大。哦。这里面来，哇，大！不好夹就不要，就别连个大。有的话，这够大。小孩子昨天晚上刚刚说要吃这个辣螺，然后。听说他快要开学了，可能快要开学了，我特地出来捡一下。这可以哦，哇！但是再来，这个岛已经有差不多1个多月没过来了。上次过来感觉海蛎螺比较多，这是什么辣螺这么多？等一下看，可能是海水还没退的原因，等一下退了看底下有没有。哇，这个辣螺，哎呀，这个大，杜鹃螺也大，捡下来，大家看一下。一块石头这么多，可以呀。哇塞，哇，鱼啊！看，这个石头鱼，这个叫什么鱼我叫不来，反正它都是躲在石头里面的，我就叫石头鱼了。哇，辣螺底下，呀，这个转了，上面的我就等下去捡。哎，你们要不会吃啊？这个辣螺特转，咬起来特转，辣辣的。来吧，无欲无求啊！哇，这边辣螺成灾了，看，随便捡都有。哦，真的是辣螺成灾了。刚才搬石头搬的那么用力干嘛？这边捡都有。一到这岛上，就在跟时间在跑。怕海水涨上来，然后现在转了一圈了，累死了。今天忘记带嘴了，就在这边休息一会儿，然后再去找。
注一下，它这一块石头有多少蜡螺？哇，成灾了！这牛啊！哇，这个大！现在有哪个粉丝给我种平局过来？我这个蜡螺都种给他了。哎，今天忘记带水了。啊，前面一小会捡了这么多。我本来是刚才坐在这边休息了，先给它放在这边，我这边再找一下。本来先坐在这边休息一下，但是，自己这个劳碌命，坐在这边，蜡螺这么多，我赶紧过去拿桶过来给它装起来，赶紧再捡。你看有的我都没捡。看一下，今天蜡螺准备爆棚的节奏。赶紧，好。哇，发财了！好了，现在船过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哇，今天直接爆棚，蜡螺，这个赚了。看这些，其实是应该有了，今天赚了。好了，现在又回去了，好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嘿。